我生在棚户区，长在贫民窟，很长的一段时间里，我身上都带着油烟味，同学们会捏着鼻子朝我做鬼脸，叫我煮饭婆。事实上，我从不煮饭，说不上来是因为家里逼仄，进门就是火房，还是因为上学路上有很长一段要熏别人家的油烟。总之，我青春里全是熬猪油的气味。我曾以为所有人的青春都一样，直到对名校有了一点点概念，我才知道这世界上还有另一种人。在我买20块毛线衫的年代，他们一件短袖就得花400块，20到400就是我和那种人之间的距离。就我这样的人，摸爬滚打长到适婚年纪，能嫁给什么人？五大三粗的摩的司机，送外卖的劳力，还是二婚大叔？不，都不是。我遇到了跟我截然相反的人，出生优渥，履历漂亮。别人拼命一辈子想去到罗马，那个人他生在罗马，在我偷钱买网红冰淇淋时，在被我弟追着揍，熟练地上数时，那个人住着别人进不去的大院，念着名校，晒法国南部炙热阳光，跟我的生活毫无交集。按理说，1%精英和1%底层永不相逢，可老天总爱开玩笑，在最窘迫的时刻里，我撞见了他，或者说我撞了他。那是个夏夜，我在一家轰趴馆打零工。当我冲出轰趴馆杂物间的时候，我面红耳赤，拉着快掉落的连衣裙肩带，想尖叫，但没辙，我只能暴躁地扯了扯头发。我告诉自己要忍住，210天的零工，我耐让这个混蛋搅黄。我像个鸵鸟给自己洗脑说，那经理只是莽撞些，冲进杂物间，不小心撞到我换衣服。短短几秒钟，闷热的走道里，经理骂的脏话在我脑海中闪过。我踹了一脚墙壁，猛地转身。没有像电视剧那样，我撞进谁的怀里，没有迎面而来的薄荷香气，甚至都没有一只手扶住我。我摔地上，头晕眼花，视线黑了一秒，再睁开眼，有人皱眉道：“看路。”我没回过神。从前，午夜电台里有人说，如果我爱你，绝不像攀援的凌霄花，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。我听着想，什么枝？值得您还写首诗。直到遇见陈尔凡，我知道了，他就是酸诗里的男主角。这世上真的有人一出场，浑身上下说不上哪不对劲，但你就知道不是你这世界的人。他的淡定和我的狼狈形成鲜明对比。大概是看不下去了，他皱眉，试图将我扶起，却在即将碰到我肌肤时停住了手。于是我 get 到了他的分寸、边界和洁癖。杂物间里，经理刚好走出来，瞪我一眼，骂骂咧咧地走远。我掐紧了拳头，碍于外人在场，什么也没干。突然，身边黑影一闪，刚还在身边的人冲出去，凌空一脚踹得经理人仰马翻，惨叫声响起，经理傻了，我也傻了。男人的手点在空中，带着威胁，看向地上打滚的经理，就是你，对吧？轰！我脑中一响，理清楚了逻辑，衣衫不整的我，愤怒地冲出杂物间，骂骂咧咧的男人，我伸手将快掉下的下巴合上，围观的人多起来，我悄悄地拧了把胳膊，计划着我是先跑还是先跑，这场我是收不了的，医药费我也是掏不起的。就在我想跑的时候，男人朝我走来，这次他没犹豫，拽着我的胳膊将我拉开。仲夏夜凉风吹来，我扯着掉了肩带的裙子，手脚不知道该往哪放。陈尔凡坐在驾驶位上，降下车窗，去哪？送你。我内心的小人抓狂，我倒是想去打工了，钱还没领就被人拽跑了。当然，就您那英姿飒爽的一脚，我还能领到钱就有�鬼了。我吸一口气，算着转车回去还要9块，心一横，往副驾驶位一坐。车门关上，他踩下油门，斜我一眼，你怎么谁的车都敢上？我噎住，半晌回他一句，那我走，那我走。表情包在我脑海盘旋，身边响起闷闷的笑声。我诧异的转头看去，这人在笑啊！我还以为男主只会邪魅勾唇呢，不过笑得还挺好看。他看我一眼，目光里带着打量，像猎人。但就在20分钟后，我决定扭转局势，让他变成猎物。那是我人生最漫长的20分钟。车厢内一片死寂，我看着挡风玻璃前的挪车卡，透过玻璃反光，我辨认着上面的数字1、3、9。如果这是他的车，那这个号码就是他的手机号。我挪开目光，又忍不住再度挪回来。他突然出声，左转，已经到了家门口的小巷。我说过的，我家住在城中村，贫民窟中的贫民窟，从大马路上到巷子深处，道路坑坑洼洼，没几辆车能开进去。有一次，我心疼的打车回家，就在这个巷子口，司机再不肯往里开，那时候我还不懂什么是刮底盘，被人吵了一架，司机指着我鼻子让我滚，我头扬，滚就滚，反正我不给钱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巷子口有个大坎，车一刮就是几千块。那时候司机的嘲讽像风一样在我脑中呼啸而过，他说老子跑车不差这点钱，可好像这些年我跑江湖一直差这点钱。汽车颠簸，我抠紧手机，觉得有点可笑。停这里吧，我说。到了，他问，周围灰尘满天，工地上的大灯照过来，就这样的地方，我说到谁信。他没停车，汽车从大坎滑下，异常的声音响起，尖锐短暂，刮在了我心上。我问，贵吗？什么？意识到我是问车之后，他朗声大笑，笑到我莫名其妙。笑完，他吐出一个字，贵。我心头只有一道声音，完了完了。而他在车停到我家门口时才说，陈尔凡。我点点头，打开车门。陈尔凡，张尔凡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这样的人不会再出现在我生命之中的。我踩着高跟鞋，艰难地往家里走。我知道身后应该响起引擎发动的声音，棚户区应该扬起满天灰尘，而我应该一步步走回自己的人生里。可是没有，应该没有发生。远光灯从身后照来，那道光来自他。
活了23年，读大专，进社会，干着每月3200块的活，打零工成为家常便饭，一次次被轻视，被嘲讽，少有的几次打车回家，只有司机吐槽这什么鬼地方。从来没有人像现在这样照亮我回家的路，也从来没有一束光试图照进我人生里。心中至苦的人需要多少糖才能填满？以前看奇葩说，大家都觉得这话问得妙，妙到听的人哑口无言，只有我跟马东同时回答一点点。人生至苦，所以一点糖都能当作恩赐。现在回想起来，我就是从那一刻决定的，我不要当猎物，我要走出不见天日的贫民窟，我要抓住唯一的光，然后拿起猎枪当猎人。我摔倒在泥坑前假装爬不起来，甚至连一路上紧紧拽着的裙子肩带我都一秒没犹豫地松开手，任它滑下来。身后没有动静，因为紧张我握着脚踝的手泛白。我在倒数，数到最后我开始绝望，算了吧，我决定算了。在抬起头时眼泪滚滚落下，我觉得自己哭出幻觉了，不然怎么能看到身后一道影子附下。我怔住，从安静流泪到嚎啕大哭只用了几秒钟的时间。哭到声嘶力竭的时候，陈尔凡走到我面前。过山车为什么刺激？因为冲入巅峰又带你坠落谷底。我以为惨败，不知前路在哪，最浑浑噩噩时却在一片荒芜中看到他深邃的目光。陈尔凡蹲下四目相对时，我知道这场狩猎开始了。我扑进他怀里，哭的是从未有过的狠。那天晚上我说了很多话，我说谁要赚这破外快啊，谁想大晚上打工。我拽住他衬衫衣襟，缓慢而清晰地说，谁想被人渣摁在杂物间侮辱。他身躯一震，一手扣住我的腰，将我抱起来放回副驾驶位。冷气迎面扑来，他想抽身却被我抱住脖子。我抬头看他，泪眼朦胧，昏暗灯光下他低沉愉悦的笑。我不走，我知道他只是打算回驾驶位，我还知道不是在发展下去，我顶多成为他绚烂人生中一点点的色彩，而这些不够。我离他更近了些，抬头唇从他脖梗间擦过，若有似无地划过他的喉结，突然腰上的力道收紧，他原本抽回的力道重重压下，那片唇就在咫尺间。我心间猛地一颤，不着痕迹地躲开，坐直了身体。我扣住凌乱的衣裙问，能不能答应我一件事。他阴哑的声音传来，呼吸微喘，什么？忘了今晚狼狈的我。再后来我走了，我回到打开门就是伙房的家，躺到了铺着扎人凉席的单人床上。我看着窗外，清楚地知道有什么东西不一样了。我没有能谈心的朋友，也无处可说。我说过的谎，没有人将我摁在杂物间轻薄，就连那个混蛋经理也没有。他只是在我换衣服时撞进来，骂我磨蹭。如果不是我躲开，他可能会拧着我耳朵，将断了肩带的我拎到人前干活。陈尔凡误会了，我故意说谎，但他误会得更彻底些。没有男人不喜欢英雄救美，至于肩带和尊严，算什么？不透风的阁楼，带着油烟味的空气，闭上眼能听到老鼠从房梁上爬过，这是陈尔凡从未踏足过的世界。这里现实危险，充满算计，而我就是那个算计他的人。手机相册里有两张照片是我偷拍的，最早发现的人是我弟林小川，他偷我的手机转账，听到声音我直奔堂屋，他晃着二郎腿，一脸有恃无恐。我直接打过去，听他闷闷的嚷，你他妈刚去地里拔葱来着，一身大粪味，别碰小爷晚上吃葱花炒鸡蛋。从地里偷的葱被我扔地上，我举着抱枕恨不得闷死他。林小川半点没有要被闷死的自觉，举着手机喊，林小木，你相册里都什么玩意，一张美女都没有。我看着他滑动相册，停在一张漆黑的照片上，我的心悬到了嗓子眼。抱枕掉地上，我一把夺过手机锁了屏。林小川瞟我一眼，尖酸刻薄，也对，就你这怪癖，有个鬼的朋友，我做事要揍他。在他爆头之际，我掐紧手机回到了房里，心跳声和我摔门声重叠。我划亮手机屏幕，看着漆黑照片里陈尔凡的侧脸，他开车时我偷拍的，脸露一小半，剩下的是他导航的屏幕，将图放大，导航上常去住址那一栏逐渐清晰。而这个地址，哨兵站岗，玻璃防弹，住里面的人有的是军功赫赫，更多的是累世俘虏。近代史里常提的地儿，常活在平头百姓的传闻中，城里人提起就四个字，城央大院。埋头苦读的郭欧考生，或多或少将那座院子看作一生的天花板。多少人想去罗马，而陈尔凡，轰趴馆里男男女女笑称的陈公子，他就住在罗马。我嘴角嘲讽的勾起，滑动屏幕，视线落在下一张照片上，挡风玻璃前的挪车卡，卡上电话号码清晰可辨。是啊，我这样小聪明满肚子的人早就搜过陈尔凡的微信。陌生人可查看的十条状态里有贝加尔冰川前的留念照、常春藤的毕业典礼，还有他那一大家子合影。距离那晚3天了，他没再出现。很多次我看他朋友圈时手指会停留在添加对方为好友的按键上，但最终我什么都没干，因为没意义。如果不是他大步的走向我，一切都没有意义。我的生活如常，在不见天日的长巷嗅着街坊邻舍的油烟味，去一个个轰趴馆赶场。有几次我看着家门口长的葱发呆，我以为我的人生会跟这葱一样飘摇潦倒，我还以为我失去了唯一的机会。亲戚要跟我介绍对象，对方大我10岁，结过婚。我没说话，亲戚急了，事业单位还有房，咱们还图啥呢？他说的时候比划着下雨会漏水的屋顶，像个小丑。我几乎就要对人生妥协了，却在当夜被打乱阵脚。陈尔凡的朋友圈更新了，这次带了定位地址。我打了车，报了定位上 KTV 的名字。包间门口我紧张到手心冒汗，
我知道陈尔凡就在里面，就在那片灯红酒绿中，而我一门之隔，鬼鬼祟祟像个贼。包间里有动静，我缩进墙角，身边有人走过再退回来，最后一只手伸过来拽住了我。好巧，来玩。吸血的语气让我哽了半天，我回头对上清亮的一双眼，瞎扯，应聘。 KTV 门口有招聘公告，我进来时留了一手。他走近，呼吸迎面袭来，让我生出凑近的冲动。我走神了，走神到脚点了一半，一副欲稳还稳的样子。陈尔凡直勾勾地盯着我，试试看。我耳边嗡了一声响，突然被他拽进包间里，没有外人，没有聚会，只有循环的音乐和被推到门后的我。陈尔凡双眼含笑，我看得脑中一热，舔着唇吻上去。我不是什么小白花，吻过的唇七八九数不清，可是舌尖舔到他下唇时，我真切地尝到了甜和柔软。可惜太短暂，我含住他的唇仅仅一秒便被他躲开。不是来应聘的吗？他将麦克风递给我，陪我唱一首。当时面试，后来我才知道他有这家 KTV 的股份，还不小。我默不作声地站着，擦干净唇上的水渍，掉头就走。我是穷，我是低自尊，我是想飞上枝头做凤凰，但我不是任人耍的白痴。背后忽然一热，陈尔凡抱住我，声音闷闷的，失恋了，陪我唱首歌都不行？我脊背一僵，关我什么事？你有没有同情心？没有，我挣扎，束缚越来越紧，右耳灼热，陈尔凡几乎是吻着，是咬着我的耳垂道，被喜欢的女人拒绝，好难过，耳垂被舔舐，被吮吸，有那么一瞬间，我浑身发软，还好，在叫声溢出喉咙前，我捂住了唇，呜咽与乐声重叠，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听到，但我感受到了，他紧贴的胸腔在震动。陈尔凡笑，怎么了？抱着一个，爱着一个，狗东西。我急火攻心，拽着他胳膊就咬。陈尔凡疼得直皱眉，林小木，你该不会是在吃醋吧？你才吃。没说完，吻铺天盖地落下来。失恋、喜欢、拒绝、串一起，是我理解的那个意思吗？我眼里迷惘。陈尔凡 get 到了我的意思，低吼，林小木，你个白痴。所以失恋是指我，被拒绝是说的被我拒绝。他喜欢我，我和陈尔凡在一起了。我时常问他为什么喜欢我，他没稍微挑，你说呢？通常这个提问一问结束。我不是恋爱脑，却总能在这样的时候觉得浑身轻飘飘。我们的相识不太真实，我老会想，假设我没去轰趴，假设那晚他拒绝了发小的升迁局，一切会不会不一样？我会后怕没遇到他的人生里我仍深陷泥沼。某种程度上我被他救赎了，再也不用见亲戚硬塞来的男人，不用穿高跟相亲被拉去爬山然后还噎矿泉水，不用成为全程奇葩收集器。我们像普通情侣一样压马路看电影，他喜欢翡翠虾仁，再给他加完菜，我会搜索电子菜谱，当着他的面把杭帮菜加进收藏。别的女孩因为男朋友微信没秒回炸毛，我选择在他忙完炸尸后说不许累到自己，我会生气的。在气氛轻松下来我会撒娇，那你要补偿我。陈尔凡很上道，那明天我们去 X 逛逛。 If 那些奢牌是我能染指的吗？可陈尔凡认为我配，于是我乐于给他制造意外。逛街有什么好玩的？罚你陪我去吃麻辣烫，若他情窦初开为他宽衣解带，若他阅人无数为他造边炉台。网上流行的段子我十几岁就开始用了，到了23岁我张口就来。吃麻辣烫时隔着袅袅热气，看他吃辣肥肠擦鼻涕的样子，我有些走神。明明才认识几个礼拜，我有种我们在一起好多年的错觉，仿佛他不是从小养尊处优的陈尔凡，不是外面停着的那辆豪车的主人。他喝着冰可乐问看什么，我偷塞笑，看你长得像我未来老公。我凑到他面前重重地亲他，周围时刻起哄，我看他从错愕到耳尖微红，笑他纯情。一个吻技很好的人纯情，这是件很荒诞的事，一个原本不纯情的人收心，这又是件很难得的事了。他的从前我不管，他的以后我觉得应该跟我有关。在漆黑的路口，我说你试试双手举起来。他举手的那一秒，我将他推墙上吻过去，微弱光影里我看见他清亮的眼，熟悉的一如初见。周末我情不自禁地开口，去临城吗？他哑着嗓子接话，泡温泉。好，我点头。在一起3天拥抱，1周接吻，5周的时候我们共度2天1夜。收拾行李的时候林小川斜瞥我，跟谁？我敷衍，没谁。他嗤之以鼻，不三不四。我抄起闹钟扔出去，林小川的空气投篮没败链跟开了闪现一样跳开，然后他怒吼你他妈有病啊。我起身把门摔上。当天晚上我在朋友圈发了我和陈尔凡的合照，算官宣。没多久七大姑八大姨都来打听照片里那个开很贵汽车的男人是谁，他们不是不长眼，只是不敢信那样的人会跟我扯上关系。陈尔凡很好，富贵不交金，关键是这样的人还温柔有礼，克制有分寸。他做过最冲动的事是不是就是在 KTV 里拥住我。临城温泉酒店，一整面墙的落地窗，窗外竹林掩映，祠堂热气氤氲。我第一次踩这么绵软软的地毯，第一次发现奢牌居然还做沐浴露，第一次躺进按摩泡池。而这一切是陈尔凡生活的常态，就连一夜房费抵我俩月工资这事也是。灯暗下来，他的吻加重，呼吸深沉急促起来。陈尔凡，我红着脸道，我有一点害怕。怕什么？我更脸红了，超小声，怕疼，我说过的。他的吻技很棒，我还说过的，他的未来应该有我。而在这之后我做了一个决定，不是应该，是必须。陈尔凡笑道栽到我身上，我大窘伸手捶他，
拳头被握住，他看着我，然后拉高了薄被。好久后，他的声音在黑夜中传来：木木，我们不急。不记得哪部电影里也有这样的镜头，男主对女主说，有些事情没必要一夜做完，我们不赶时间，因为有医生，所以不用急。那夜我一夜无眠，我装的我不怕疼，我还装了我不是第一次，我只是故作柔软，万万没想到陈尔凡会停住手。我问自己，世界上真有爱这回事吗？我曾大声地跟他说喜欢，曾借流浪歌手的麦克风跟他唱歌告白，我也曾吻向他，咬着他耳朵说爱。原来这样的情愫世间真的存在，真奇怪。陈奕迅说，美好大多在青春发生，我寡淡青春里都没撞见的悸动，在23岁一场步步为营的恋爱里居然从天而降。那天晚上我看着他熟睡的脸，心内柔软。我从没遇到这样的人，面对穿着吊带睡裙的女朋友，吻到石魂刻骨时还愿意停下的人，我知道除了陈尔凡，我这一生都不会再遇到。回程的第二天，陈尔凡说带我去他家，准确的说是他爷爷家。那时候我在副驾驶位上吃圣代，完全没想到有一天我会为有人分享第二杯半价而心动。我看着他，他嘴角突然勾起，你笑什么？我问。笑你看未来老公，他答。嘎嘣，我咬住圣代勺子碎了。等我把塑料片吐出来时，陈尔凡猛打方向盘，汽车掉头。陈尔凡说带你去的地方，后来汽车通过城阳大院的哨兵岗，驶向院中深处。我举着圣代，心情复杂，想过会见他家人，却没想到是在这样的情况下。红砖小楼自成院落，门口还守着两个兵。我被陈尔凡拽着进大院，人生第一次有哨兵朝我敬礼。我很没出息的回头看，边看边想，他们手里抱的是枪。我是个见谁都能聊的人，见陈尔凡的爷爷是例外。坐在沙发上看着喝茶的陈爷爷，还有爷爷身后整排的书架，我抠着手很努力地保持微笑，一个个地回答问题。答题的间隙，我分神想，书架上的这么多书是爷爷一个人看的吗？政治、哲学、日语、英文，这人和我爷爷真的是同一个年代的人吗？我接着阿姨递来的热茶，杯沿很烫，可我只敢平稳地放小茶几上，再偷摸着烫红的指腹，半点不敢声张。从院子里出来，陈尔凡问我怎么了，我看着他说我腿软，他笑当个段子，而我是真的腿软。我这样在别人眼色下长大的人怎么会看不懂？爷爷微笑表情下是一重一重冷厉的审查。回家路上，陈尔凡说我是爷爷带大的，陈尔凡喜欢这菜，因为他祖籍江浙，爷爷骑马打天下，前后任职的名头一大串，总结下来就是赫赫军功，位高权重，从阿姨到哨兵称他老首长。我妈了，彻底妈了。陈尔凡说我爷爷人很好，平时就爱看看日本小说和俄文诗歌。当晚我躺在床上想，原来书架上鬼画符的几本不是英文，是俄文啊，真有文化。再见陈尔凡是两天后的夜晚，他戴着棒球帽想遮住额头上的伤。老首长下手狠，一茶杯砸下去，口子3厘米长。我喉咙一梗，冒出一句，要不我们私奔吧。陈尔凡没忍住笑出声。拐走陈家独苗，这是我做不到，但有很多歪招我可以试试，比如说睡了陈尔凡。他喝着酒，我也给自己倒了一杯，一口干掉。陈尔凡醉眼朦胧地看着我，我觉得我醉了，不然怎么会从他目光里看到一丝凄惨。将他放倒在酒店大床上时，我听清楚他的喃喃，凭什么我连爱的女人都得不到。而后热吻汹涌，第二天醒来床边空了，微信上有陈尔凡的留言，他有急事要回去一趟。我躺回床上，看着床头柜上剩下的 PT， 悄悄地将手放在小腹上。生活如常，两个月后我从医院出来，穿过大半个城市，在他家大院外等他。那天天色阴霾，风雨欲来，我扑进他怀里，我怀孕了，我要结婚。这件事震惊了全家，包括林小川，他手一抖，苹果滚地上。我白他一眼，出息。后来的事就顺理成章了，两家人尴尬见面，在我爸口中城中钓鱼台的包间，我坐一旁看着暗潮汹涌，心惊肉跳，强装镇定。我懂陈家老首长的愤怒，事实上我跟他观点一致，我这样的人怎么配？可不好意思，只有我。我将手放在小腹上，在林小川要跳脚的表情里拒绝了陈家的彩礼。回头等我从洗手间出来，林小川靠在墙边，林小木，钱都不要，你他妈有病。我看他一眼，你觉得林家给得起嫁妆吗？他愤怒地指着我憋出一句，走着瞧，有的你后悔吃瘪的时候。我趾高气扬地看着他，带着快乐与得意，我的梦想就要实现了，逃离林家，逃离恶臭城中村的梦想。老首长见我再也没有笑过，就连端着的虚假微笑也没有。我理解，如果我有这样的孙媳妇，下作倒在 TT 上扎孔我也恨。他替陈尔凡规划的人生被我毁了。怀揣着老首长的恨意，我搬进了陈尔凡的公寓，孕期的罪我一点没少受，呕吐、尿频、失眠将我折磨得死去活来，但经常我在深夜吐完扶着门框喘气，摸摸肚子时会觉得高兴。那时候陈尔凡已经熟睡了，这段时间他特别忙，脸上总是挂着疲惫，即使是这样他也记得给我订海南刚运来的青芒，买全套孕妇护肤品，再细心的将浴室铺上一层防滑地板。我辞职他就把信用卡的副卡给我，体贴周到，挑不出一丝错。每夜缩进他怀里，听着云长的呼吸声，我感受到了从未有过的宁静与温暖。我确信我的人生会越来越好，我马上就要嫁人了，我的老公千好万好，我爱他。
在过去23年中，这样的爱我只给过自己，往后余生我愿意与他患难相扶，生死与共。现在想来，那是我最快乐的时光。我刷陈尔凡的卡，买最高颜值的冰箱，就用来塞护肤品。我订最专业的咖啡机，每天早上起来给他每事一事换着来。陈尔凡喜欢甜食，我学着做舒芙蕾，发挥最好的一次，他说跟三星餐厅一毛一样。我知道是唬我的，可我高兴。收藏家里吃灰的菜谱都被我翻了出来，我学着做杭帮菜、龙井虾仁、东坡肉。过了我自己这关后，我才送去陈尔凡的公司。他在高新区投了一家互联网公司，疫情后各行各业都不容易，他那儿却做得风生水起。第一次来这里，我走在一群打工族中间，脊背挺得笔直。曾经我跟他们一样，人微言轻，战战兢兢，被动地接受命运的施舍。以后我笑了，以后不可能一样。我报了陈尔凡的名字，在前台复杂的目光里，我又感受到了那股飘飘然。那女孩是在我等待时出现的，我以为陈尔凡的秘书应该是前台那样的档次，完全没想到这是个穿白 T 的小女孩。她不爱笑，只在瞥到我隆起的小腹时脸色才有波澜。她说跟我来，我拎着饭都跟在她身后。你进公司很久了吗？看起来刚毕业的样子。没多久，她一边说电梯在检修，我们走楼梯吧。话音落，她看出了我的迟疑，解释道就在三楼，没关系吧。我点头跟在她身后爬楼。我脚步慢，她停下来接过我手里的饭斗，我帮你。我点头道谢，状似随口道你们最近是不是很辛苦啊。小女孩加班很不容易，我以前就是这样，连谈恋爱的时间都没有。说着我小心地观察她的神色，没什么辛苦不辛苦的。她看着我笑，我男朋友也在这家公司。我立即放下心来，男朋友也在职场，这样的人留在陈尔凡身边激不出什么水花。话说回来，这姑娘挺好看的，某个角度我甚至觉得跟我有些像。我想说点什么，突然女孩子笑得更美了，那美中带了点妖冶与狰狞。这是场噩梦，梦里女孩抬手将我狠狠地推下台阶，剧痛袭来，看着高处的她，我浑身冰冷，因为失血也因为恐惧。那瞬间我觉得自己快死了，而那个漂亮的女孩子在笑，笑着笑着她将饭都砸下来。好疼啊，真的好疼。可这些疼比不过陈尔凡冲进楼梯间，比不过我和孩子生死一线之际他先奔向的是那女孩，比不过陈尔凡的声音响在我耳边，他说小西不是故意的，你不要怪他，不要死，求求你不要死。我爱的人啊，诚挚的求上天让我苟活是为了另一个女孩的命运，这就是我亲自挑选的人，这就是我一口一句说着要患难与共扶持一生的人。我没有死。从病床上醒来，我看着天花板，腰椎骨折，脑震荡，额头缝针，孩子没了，每个字都像利刃一样刺在我心上。我在想怎么不让我死，死都好过面对陈尔凡那张脸。我爱的男人沉稳睿智，不染尘埃，怎么能恐惧成这样子？他怎么能声泪俱下，陌生成这样子？他说木木，小西疯了，真的疯了，你跟警察说是意外好不好，你放过他好不好。我看着他问谁是小西，我活得像个笑话。事实上说笑话不准确，应该是计划。我的爱情只是陈尔凡的计划，他有女朋友，跟我一样漂亮活泼，眼里有光，也跟我一样摸爬滚打，身世不堪。他在吵架分手的间隙里遇到了我。陈尔凡多聪明，他知道大院里那位老首长偏执顽固，一生最重视门第，怎样让他心心念念的女孩嫁进陈家呢？他需要一颗棋子，比那女孩惨得多棋子，将那位的底线拉到最低，让老首长见识贫民窟的凄惨，见见小门小户的无理寒酸。我就是那颗棋子，替他探路成阳大院，承担腥风血雨。什么步步为营，在我偷拍下他手机号码时，在我拉下肩带勾引他时，在我为自己的小把戏洋洋得意时，他将朋友圈设为陌生人可见，发了 KTV 定位等我送上门。去温泉酒店是为了过夜，过夜是为了带我回家，带我回家是为了跟老首长大吵一架，大吵一架是为了那个女孩出场铺垫。而这一切都输给了一场意外，他没想碰我，更没想到我会怀孕。细碎的线索交织在一起，被忽视的细节串联出一场好戏。原来他醉酒时说的爱的女人另有其人，原来知道我怀孕他脸上的表情不是惊喜，是惊吓。原来跟我同床共枕的日日夜夜，他心里装的，脑海里想的，每个白天亲密相伴的是别人。在我孕吐时，在我头晕到天旋地转仍然觉得高兴时，在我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时，他尴尬痛苦，因为我的存在备受折磨。哈哈，我做错了什么要承受这剜心之痛？陈尔凡说木木你别吓我，我补偿你，你要什么你说，多少我都给。我看着他还没说话，病房门被踹开，林小川冲进来拽着陈尔凡一通打，满走廊都是尖叫声，床头柜被掀翻了，花瓶砸碎了，就连我输液针也不见了。我看着手背上流出的鲜血，平静地闭上眼。我说小西是吧，我要他死。那女孩没死，她被关了。我去看过她一眼，隔着看守所的玻璃，她抓着头发像是疯了，因为我跟她说陈尔凡爱我，她要跟我结婚了。事实上陈尔凡陈家老爷子除了林小川会骂我疯批，不会有任何一个人阻拦这场婚事，但还是我把戒指丢陈尔凡脸上让他滚。我住回了贫民窟，干活了一个月3200的工作，账户多出100万，我把钱退了，没多久款又打来了，我还是退了，久而久之再打来的钱翻了倍。
我不退了，取消了短信提醒，那张卡被我捡了，扔进垃圾桶里。林小川看完全程喊吃饭了，红烧排骨，老子心血的。我点头，若无其事的扒饭，扒着扒着对上林小川讷讷的脸色。他看一眼垃圾桶，看一眼我，念念有词，姐你真是个疯批。全文完。